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无上甚深微妙法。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各位法师、各位居士，大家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很高兴今天来这里，那跟大家结这个法缘。那我们今天要讲的是《般若心经》啊，《般若波罗蜜多心经》啊。好啊，我们今天啊，大家不管在这里啊，不管是在家出家。那都有一个共识啊，就是共同的目的，就是大家都学佛。好，那我们今天先来理解一下。我相信大家都是学佛的，但是为什么要学佛？我常常觉得，不管是在家出家啊，那学佛一定要会先问几个问题。第一个就是为什么要学佛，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就是学佛都要学些什么啊？那第三个就是学这一些有什么用。第四个问题就是那我学了些什么，然后再接下去就要问，那我学佛之后对我有什么用？我发现中国的佛教徒，包括台湾的啊，就是我们汉传佛教的，汉传佛教自从明清以后，就是明朝清朝以后，那佛法开始走下坡。明清以后的佛法佛教基本上啊，那走路就是末流。末流就是第一个啊，从理解经典，那么依着经典修行，开始慢慢走向诵经、抄经、拜经、念佛、拜佛、持咒。那你有没有发现，当然拜忏啊、做法会这一些，并不是说它不是修行，每一个行为的背后都有它的意义，只是佛教的修行之所以跟其他的外道不一样，最主要在于佛教从因下手。举个例来讲啊，那么你经常肚子痛，那经常肚子痛，一般人的解决方式就是吃药让肚子不痛啊，吃药让肚子不痛，止痛剂啊，睡不着觉吃安眠药让他睡得着。可是这个你说有没有效？有效，但是它表面有效，可是你知道止痛剂吃多了伤胃，那安眠药吃多了虽然睡得着，但是它一样伤身体。这一些表面上看起来有效的，后面有后遗症，有副作用。那么甚至久了，刚开始半颗安眠药就有效，后来一颗才有效，后来要两颗才有效。那佛法呢也是这样啊。那么我刚开始学佛的时候，我18岁开始吃素，
我二十几岁就开始去做菩萨戒了，举凡在家人参加过的我几乎都参加过。我十八岁开始吃素学佛，二十八岁出家。那么这十年中，潮汕短期出家，南传的北传的，拜忏佛七禅七八关斋戒菩萨戒，能做的我都做了。那那个时候我们学习佛法通常偏重在信仰，佛法有两个特点啊，就是一般大智论讲的信为能入，智为能度。因为我们今天要讲的是《般若波罗蜜多心经》，讲的就是能度一切苦厄的般若。好，那我们先来理解啊，佛法跟其他的宗教有什么不一样？那么这个你要理解，这个就是第一个问题：为什么要学佛？假设佛陀的加倍保佑加持感应，一般我们学佛都重在这里哦，加持加倍感应。那么跟基督教跟回教，我拜观世音菩萨，我念观世音菩萨，跟我拜妈祖念妈祖拜三太子有什么不一样？我信基督得永生，跟我念阿弥陀佛得往生有什么不一样？那么这些问题很多人不去管它，为什么？只要让我能够变好就好。为什么会变好？能不能变好？当然我也不清楚，但是最好可以，希望可以。所以我常常觉得佛教徒不管在家出家都在期望中过生活，都在祈祷中修行。举个例，以前啊，举个例啦，比如说，那么我妈妈生病，假设啦啊，那么我妈妈生病，可是我们当然当在去看医生啦，可是很危险。那很危险的时候，我们都会害怕她，害怕失去妈妈。家人也一样啊。那我们通常会做的，我们会通常这是一个问题，这是一个问题，那引起我们身心的恐怖不安痛苦。那佛法是离苦的宗教，解决问题的宗教。好，但是大部分人的解决方式跟外道一样，就是你基本上你念阿弥陀佛，念观世音菩萨，念地藏菩萨，念释迦牟尼佛，念可兰经，念玫瑰经，念药师经，基本上没有什么差别。那个心态啊，那个解决的方式没有什么差别，都是什么期待，用我的虔诚专注期待我所信奉的神，我所意念的菩萨能够看到我的虔诚专注，那么慈悲我，摄受我，那么帮我消除我应该要受的苦，或是帮我解决我可能会受的苦。我祈祷，虔诚专注的祈祷，祈祷之后我就期待产生不可思议的感应，是不是？我们都是这样，我以前学佛也这样，就拜啊。那但是你会发现到一个问题，有时候有，有时候没有，有时候真的有感应。那么感应了，我们就对佛法产生信心，佛教有感应。其实感应的东西所有的宗教都有，佛教
没有特别感应。佛教的感应，真正的感应，就是喝了水能解渴，吃了饭肚子不饿。那这个是什么意思呢？这个叫做现法乐住，它解决即时即刻解决你的痛苦，而且不用期待，不用祈祷，你知道如是因就是如是果。你去喝水的时候口渴，你自然而然去倒一杯水来喝，喝的时候，喝之前你不用念南无阿弥陀佛，喝完之后你不用喝下去，之后你不用祈祷这个水能解渴，是不是？是啊。那佛法是从因到果，如是因就如是果。你是非常的肯定，我这一杯水喝下去就能解渴。好，那现在我们念佛，我们诵经，我们拜忏，你有没有信心我念完这部经我的问题就解决？没有吗？你期待它解决，但它不一定解决，最好能解决。假设不解决呢？一定是我的虔诚不够虔诚，一定是我的业障重，一定是菩萨没有听到，一定是菩萨还要再试炼我。然后讲了一些甚至很阿 Q 的话，这一切都是最好的安排，只是为了让我成长。我告诉你，佛法不是这样子的。但是有没有办法稍微解决我们的痛苦？有。但是之后呢，我发现很多人都是这样，实际上是这样子。我告诉大家，我以前也这样子，但是后来我们慢慢学习佛法之后，发现佛法不是这样子。以前我去朝山的时候，那个朝山啊，那从山下三步一拜，三步一拜。以前，现在我不知道了。以前，反正佛教有的是什么，我们都去了，就很拜，拜了一个多小时，拜上去，拜到最上面的时候，那个师父就拿一个香板在上面，拜到上面，他就在那边一个人打一下，一个人打一下。你打太小下，你就觉得师父不慈悲。第一次被人家打，希望人家打大力一点，为什么？越大力，业障消越多。那为什么以前我们这种观念呢、啊？以前是这种观念。那么念《金刚经》啊，我以前每天念一卷《金刚经》。那为什么念《金刚经》呢？有现在有没有？这里有没有人念《金刚经》的？有没有？有啊，举手我看看。好好，那念《金刚经》好。那么多经，你为什么要念《金刚经》？来讲看看。我们讲啊，为什么要做这件事？为什么要学佛？哈，为什么那么多经你要念《金刚经》？你念《无量寿经》、念《地藏经》、念《普门品》，各有各的需求。好，那我们其他不讲，我们就讲《金刚经》。好，那你念《金刚经》，你为什么念《金刚经》？来讲来听看看。有没有麦克风？好，为什么要念《金刚经》？因为金刚有般若两个字。啊，金刚又很好听，金刚般若，他就想喜欢念这部经，念金刚般若，波罗蜜多经，只是因为它很好念，很好听吗？很大的因素是这样子，然后也希望获得那个般若智慧。是，大部分念金刚经的人都喜欢，因为念了金刚经有智慧，对不对？你们其他人有没有其他的原因？有的是因为说听说金刚经比较感应，比较有功德。功德比较大，然后念《金刚经》的啦。好，那不管哈。现在大部分的人，像我也是一样。我为什么念《金刚经》呢？因为我觉得我没有什么智慧，所以而且我觉得以前啊，我刚好拿到一本《金刚经感应录》，哇，念《金刚经》这么感应，还不赶快念啊？就觉得哇。甚至我看那个《金刚经感应录》里面，一只牛，啊，吃了那个《金刚经》的那个籽而已，它下一辈子就有智慧。单单把《金刚经》的籽吃进去就有智慧，哇！那我念了还得了？好，那这样的观念其实
在我们这个佛教徒里面，其实都是这样。那我刚开始念经以前，其实我是希望自己有智慧啊。那等一下我们再来讲，因为般若就是智慧。好，那我们先等一下再来讲这个问题啊。以前我念《金刚经》，后来《金刚经》念了之后，我觉得我的智慧好像也没什么长进。为什么？什么叫做智慧？来，我问看看什么叫智慧？来，什么叫智慧？啊，我们问后面的居士啊，哈，啊，什么叫智慧？你认为什么叫智慧？聪明。啊，聪明。哎，好，没关系，讲错不会罚钱啊。啊，你认为什么是智慧？什么是智慧？对事情看法有比较超然的看。哦，比较有超然的看法。好，那你认为什么是智慧？放下执着就是智慧。啊？放下执着。放下执着，嗯，这境界越来越深。那，那因为什么是智慧？不知道。啊，不知道是更高的智慧呢。佛法就是无所得，哇，你这个智慧更高。什么是智慧？没关系，我告诉你，我们哈要把心里面的看法直接讲出来，直心就道场。你知道什么就讲什么啊，是其实不用怕，不用怕人家笑。我们最大的问题就是怕人家笑啊。其实常常都是人家没有笑，你自己就先笑了，自己先笑自己啊。好，然后给小朋友啊，小朋友来，什么是智慧？我看我问到头也没有人要，没有人要理我了，啊，好，这个就牵涉到佛教的一个核心问题哦。我们要智慧做什么？我们要智慧做什么？我们前面是，比如说念《金刚经》要有智慧嘛，对不对？那我们要智慧做什么？没有智慧不能生活吗？没有智慧不能生活吗？是，是。智慧，圣严法师讲过一句话，很好。智慧就是什么？对，不起烦恼。那我们看哦，因为佛法，佛法叫做灭苦之道，佛法是灭苦之道。释迦牟尼佛有讲，佛为什么出现在世间？因为世间有苦。有哪些苦？老病死、怨憎会、爱别离、求不得啊。那么从我们拥有之后就有这些。那么总说啊，其实是这样，有这个身心叫做五蕴炽盛，无常像火在烧。这个五蕴身心叫做五蕴炽盛，五蕴炽盛就是这个五蕴身心无常变化，像火一样不断在烧。那么它就有所谓生跟死的问题，生死当中一定会经历老病，那么怨憎会、爱别离、求不得。辩证位，爱别离，跟求不得，啊，写的不好看啊，没关系，这个大家都知道了啊。好，那因为世间有苦，总说是这几种苦，七苦，那再加五蕴炽盛，我们讲八苦，总说因为有苦，我们才需要解决。你因为有病，我才需要看医生吃药。我如果没有病，我不会去，我不会去医院逛逛，然后看医生看好玩的，不会。我因为有苦，我才需要智慧。我因为有苦，我才需要智慧。我没有苦，我需要智慧做什么？
所以智慧是拿来做什么用的？解决我们的痛苦。好，那佛法有三个层面，预防没有的痛苦，预防它会出现，预防痛苦的出现，痛苦已经出现了，我们想办法消除它，灭除它。如果没办法灭除呢，至少要把它控制，不要让它恶化，这个就是调伏。所以我们基本上学佛，不是所有的苦都可以马上消除，没有，就好像不是所有的病吃了药马上会好，有的要吃三个月，有的吃一个礼拜，有的要三年，骨头断了至少要半年啊。那么所以不是所有的苦都可以马上消除，那么甚至有些苦没有办法消除，只能控制，比如说老病死，病可以啊，老跟死没办法，一定要老一定要死，老没有那么快，死没有那么早，这样而已。那么死到哪里去的问题而已，怎么死的问题而已，死一定要死，这个没有办法，这个只能控制，那么延缓减轻，只能这样。那怨憎会爱别离求不得呢，那可以尽量减少预防。可是佛法从因上讲，就是说你如果要解决痛苦，你必须知道痛苦怎么来的。我常常说佛法就两件事，佛法就讲两件事而已。第一个，我们的痛苦是怎么来的？第二个，这些痛苦要怎么样消除？佛法就教我们这两件事而已。啊，那只是这个苦有现世的苦、来世的苦，跟什么轮回的苦，有这三种苦。那么现世的苦就是我们讲的这个生命上的悲哀，老病死谁都没办法避免，我们一定要经历，只是现在可能还轮不到我。生活上的无奈，怨憎会爱别离求不得，很奇怪，我不喜欢的人偏偏跟我在一起，离都离不掉，我喜欢的人偏偏不能在一起，求都求不来，我要的偏偏都没有，我不要的偏偏又很多，就好像正在赶时间的时候，那公车都停很久才来，有时间慢慢等的时候，公车一般一般来，很快就来，哎，奇怪，这种事情就真的就是常常这样。那我们会发现到这个世间充满痛苦，可是我们大部分的人不会去管痛苦怎么来，只是不断去要求要解决这个痛苦，只要能消除痛苦就好，我不管用什么方法，只要能消除就好。所以以至于导致有非常多的宗教，就好像啊，这个很多人年纪大了，骨头退化，那么常常有退化性的关节炎。那这个菜市场里面常常有那种卖药的，菜场卖药的，这个一铁蝎子下去马上不痛，那么他就觉得吃下去真的有效，吃了不晓得几铁之后，因为他那个都有类固醇，胃出血了。好，其实我们现在大部分我们的修行方式有一点点像是这样啊，那要解决痛苦的方式不是从因上下手，佛法叫讲四谛，四谛是什么？苦集灭道，
我们解决问题的方式不能离开四谛的方式。苦就是我们面临的问题。那现在我们面临很多问题啊，亲子关系，儿子不孝顺，女儿嫁到不好的人，父母亲生病，兄弟不和，家庭不如意，事业不能发展，啊，反正太多问题了。那我们通常都怎么解决？如果你是一个佛教徒，你怎么解决？你怎么解决？第一个，自己在家里诵经吗？以前我爸爸生病的时候，我希望他病赶快好，我用什么方式？我也诵经，诵经之后回向祈祷他赶快好，我们都是这样嘛，好，发愿跟我爸爸赶快好，我诵100部金刚经够了吧。那个时候我不是，那个时候我特别发现我爸爸就是生病起来很严重，那看又看不好哦。如果医生可以看得好，那就看医生就好了，对不对？问题是医生看不好，查不出病因，可是看得到他在痛苦，但是医生查不到，那怎么办？那这个呢，我们佛教徒就说是业障病啊，是不是？啊，所以我常常讲，佛教徒有两个问题，第一个，什么不好的都推给冤亲债主。冤亲债主害的，所以解决痛苦就是要解决掉冤亲债主。可是佛法不是说把他杀掉，没有，把他送去到一个他没有办法影响到我们的地方，就把他超度走了，是不是？所以我们的方式就是写牌位超度冤亲债主，是不是？是啊，这个就是我们的方法。但我问你，这是佛教的吗？这是佛教的吗？你们认为？你们跟谁学的？我不知道，但我可以肯定跟你讲，佛没有这样教。但是以前我也这样做了，那而且怕一间寺院威德力不够，多参加几间，有没有？都是这样。尤其在亲人往生之后，看哪一间威德力比较大就去参加，没有参加捐钱，那么怕小牌位威德力不够，有钱写大牌位。好，那我们现在要说佛法到底是怎么解决问题，跟第一个问题，为什么要学佛？为什么要学佛？因为我们有痛苦，我们想消除痛苦，所以我们学佛。那佛法，佛陀教我们怎么解决痛苦？佛陀教我们怎么解决痛苦？苦一定要查明苦的原因。我刚才不是讲吗？佛法就讲两件事，第一个是什么？我讲了，马上就还给我。啊，痛苦是怎么来的？我们为什么会有痛苦？我们的痛苦是怎么来的？第一是第一个，就是说我们一定会有痛苦，不可能没有，只是大苦小苦而已。现在已经来了，现在还没来，以后会来，老病死嘛，啊，那么所以我们一定会有苦。那么现在是第一个问题，痛苦是怎么形成的？这是第一个问题，佛法在理解这个问题。那第二个呢？第二个呢？对，痛苦，这种痛苦要怎么消除？我们不就是为了要解决我们现有的问题跟将来的问题，我们才学佛的吗？不是吗？是啊。那么所有的宗教都不离开离苦得乐，大
道家叫做趋吉避凶。好，我们是因为这样来学佛的。那我们说过，好，那我现在问你，痛苦怎么来？我们为什么会受痛苦？为什么会有苦？痛苦怎么来？好，爱执着啊，还有没有？起烦恼。好，我们随便讲一个就好了。我们为什么会有生死？也不是有生死，是所有的苦都从生死来嘛，对不对？这些苦都从生，有生必有死哦，有生必有死，生跟死之间一定有老病怨憎会爱别离求不得。好，那么我们先讲，从究竟上讲，我们为什么会有生死？一次又一次的生死，一世又一世的生死，为什么会有生死？我们为什么会有轮回呢？为什么？为什么？啊？对，因为有业力。那什么是业力？来，我们问一下，什么是业力？什么是业力？啊，什么是业力？什么是业力？啊啊，问看麦啊，俺知啊，什么是业力？不知道，业力啦。我看佛教徒常常在讲业力的，啊，这业力，这责业啦，哦，啊，啊，造作啊，业力啊，爱其有所造成的，这来世的啊，这个因造成来世的果的样子。你这样讲，很明显就是你常常在上佛学课。好，下面写个什么是业力？啊，有没有人知道啊？有没有人知道？业力啊，业力，什么是业力？用白话讲啊，因为我们上了太多佛学课，那么很多佛学名相一下子就讲出来了啊。那当然也不是错啊，只是一般人也听不懂。好，业力啊，业力就是我们的行为，这个行为里面跟观念，我们的行为跟观念，行为跟观念在印度里面来讲就叫做身口意，身跟口是行为。那么这个行为背后 决定它善跟恶的一个中心是观念。我们因为有错误的观念，那么产生偏差的行为，才造成我们痛苦的结果。那么这个业力就是观念跟行为产生的潜在影响力，这个就叫做业力。那么业有分，如果从他出生的就是它产生的地方来讲，就叫做身口意。我们忏悔记不是都这样念吗？往昔所造诸恶业，过去所造的业，皆由无始什么贪嗔痴。贪嗔痴就是我们受苦的原因，它就是烦恼的总称，叫贪嗔痴。意思就是什么？我们为什么会受苦？因为有恶业。那恶业是什么？总说叫做烦恼。那烦恼是什么？具体讲叫贪嗔痴。从身，那怎么出来的？从观念跟行为，从身，从口，从意，从身与意之所生。你看，就是这样。就是说，你每凡做一件事，一个行为，一个动作，那么你这个行为，你这个动作，它背后如果是有心的、故意的，那么业就会比较明显、比较决定、比较有力量。如果你是无心的、不是故意的，甚至你不作意，就是你根本就不知道
但是这个业也有，但是它的业就比较轻，它叫做无记业。那有的话，你是好心的，它叫做善业；你是不好心的，它叫做恶业。那么善业就有善报，恶业就有恶报，无记业比较不受报，但也不是完全不受报，还要看它产生的影响。好，那么我们回头过来讲，我们为什么会有生死？因为我们有业力。那为什么会有业力？因为烦恼动发生口，偏差错误的观念引起偏差的行为，造成痛苦的结果，形成恶业。这恶业成熟受报，就会造成痛苦的结果。好，那我们现在找到原因了，生死怎么来？因为我们有业。你不管你是善业恶业，你升到天上，到五不还天，五不还天还是五色界的最高天啊，那三国的圣者，但是他一样有业，一样有业，所以他还要再一次生死啊。那么不管你是什么样的业，只要有业，只要有业，你就会有轮回。那业是怎么来的？就是从烦恼来。那烦恼怎么来的？烦恼怎么来的？为什么会起烦恼？我哪里知道啊？他要起他就起了，我也不知道他从哪里来。我们常常会这样哦，我也不想这样啊，可是很奇怪，我不要他这样，可是我自己就这样了。我告诉我自己不要，但是他就讲了、啊。我告诉自己要忍耐，他忍不住啊，常常会这样哎。我也知道诚心不好啊，是不是？我也知道要慈悲啊，可是对这种人我就慈悲不起来啊。他就自然而然起嗔心啊，这不是我的错啊，是不是？我告诉你，这个是很常见的，我以前也这样啊。不对啊，那我叫他不要起嗔心，可是他起嗔心，那到底谁是谁啊？烦恼怎么来的？那我们如果有读佛学的啊，我看这里应该也有很多人上过佛学的啊，那么很自然的就啊，缘起，十二缘起，无名缘行，行缘事，事缘名色，名色缘六路，六路缘处，处缘受，受缘爱，爱缘起，起缘有缘生老病死忧悲苦恼。好，生老病死忧悲苦恼，追究到前面是什么？好，无名。那我问你，那什么叫无名？什么叫无名？没有智慧。那什么叫智慧？啊，我看我上来坐一下啊，走来走去也是会酸。什么是无明？无明当然就是无知，没有智慧。那智慧是什么？智慧是什么？啊？不起烦恼的能力，除了不起烦恼，但是我们刚才讲那么多哈，就是在启发大家的智慧。智慧啊，基本上简单的讲啊，因为智慧是不起烦恼，它是拿来用的，就是主要是让我的烦恼不起。可是你怎么可能说不起就不起呢？我们刚才不是讲吗？我知道嗔心不好，我也告诉我自己不要起嗔心，但是见到这个人，听到这个话，我的嗔心克制不住。那你不是有智慧吗？你不是知道，已经知道烦恼，知道嗔心不好了吗？你不是也知道嗔心会造成痛苦吗？你不是也知道要用慈悲来对治嗔心吗？可是为什么没有效？哎，你们没有这种经验吗？有啊。为什么没有效？好，这个问题很多啊，我们慢慢来讲。
那我们刚才讲学佛第一个要问的就是为什么要学佛，学佛做什么？离苦吗？因为我们有苦啊，我们先确定这，因为我们有苦，我们有痛苦。如果我们没有痛苦，其实我们不必要学佛。如果这个释迦牟尼佛说的哦，不是我说的哦，啊，如果世间没有老病死，佛不会出现在世间。佛出现在世间就是要解决老病死。那么生老病死之间会有厌憎会爱别离求不得种种的痛苦，所以生到天上的天人没有什么痛苦，他也不太学佛的。越高的天是八难之一啊，因为他没有危机意识，他一活就几千年，不老不病，他会死，但是离死很远，所以他基本上不用学佛，没有想到要学佛。现实生活中，失一得一，失十得十，想要什么就有什么，没有怨憎会，没有战争，没有饥荒，没有病苦。天人不是像我们会老，没有，他是五衰相现。他的老不是像我们啊，牙齿掉了，头发白了，走不动了，哎，花生咬不动了啊，不是这样的。他是五衰，平常不太流汗，现在流汗了。头上有一朵花，这朵花不会枯萎，现在枯萎了。坐在桌椅子上坐不住了。那对我们来讲，这哪有什么问题？可是他们就是要死，他们老是这样子，叫做衰相，福报不见了。但是天人只有到要死之前才稍微会害怕，可是那么长的时间他没有什么痛苦，所以天人不太学佛就是这样。那我们这个人世间啊，好就好在我们没有那么幸福，哎，没有那么幸福也是一种幸福呢。为什么？因为你会想要离苦，没有那么幸福也是一种幸福，因为你有危机意识，你会想要离苦，你会上进，而且会解脱，就近离苦。为什么要学佛？那么我们讲，就是因为要离苦。痛苦从哪里来？从业来。业从哪里来？从烦恼来。烦恼从哪里来？因为没有智慧。智慧是什么？因为我们现在讲般若波罗蜜嘛，他所以导师也是这样啊，般若度一切苦厄。好，问题是要解决现实生活上的痛苦，生命上的痛苦，生活上的痛苦。我们为了解决这些痛苦，预防这些痛苦，所以我们要学佛。好，那么我们刚才讲，大部分人解决痛苦的方式都是祈求、期待、虔诚的、专注的祈求，然后期待奇迹发生在我身上。这不是佛教的做法。我们说过，佛法你口渴，你现在口渴，佛陀告诉你解渴的方式是喝水，你只要去把水拿来喝了，你就能解渴。你喝水之前你不用祈求，你喝水之后你不用期待，你只要知道口渴要喝水。可是如果你喝了这个水不能解渴，那怎么办？你要想，这个水应该能够解渴，可是我现在喝了不能解渴，表示我喝的不是可以解渴的水，你可能喝到酱油，可能喝到酒，可能喝到加了太多盐的水，导致于你不能解渴。这个就是什么？这个就是智慧。当你在解决痛苦的时候，解决问题的时候，问题没有解决，你在解决的时候，你不是靠祈祷，不是靠期待，
你是靠你的智慧，靠你知道如是因如是果，如是苦如是灭苦之道。既是这样子的，那如果这个苦灭不了，那肯定你在哪一个环节，你在哪一个原料里面，你在哪一个次第上你掉了，你没有做到或做得不好，你绝对不会怀疑佛菩萨不感应。佛菩萨的感应不感应，不是真佛法真正的感应，不是发生奇迹莫名其妙的事，不是一台飞机大家都死只有你念佛不死，那个叫做感应，不是。但是我们的感应都是偏向这一种的，大难不死，忽然间我去拜佛，忽然间买彩券就中了200万，佛菩萨真有感应。我告诉你，这个不是佛菩萨的感应。如果你这样认为，那么你就误会佛法，我们对佛法的误会太深了。我说过我之前啊一天念一遍金刚经，后来啊我爸爸生病，我为了表示我的虔诚，我早上诵华严经，晚上诵法华经。为什么？因为我听说佛陀最初讲华严经，最后讲法华经，而且我诵的时候，我为了表示我的虔诚，双盘还结那个法界定印，够虔诚了吧？为了表示我的虔诚专注。那为什么要这样？因为我越虔诚，那么佛菩萨就越会感应，是不是？但真的这样吗？我以前念金刚经啊，那金刚经我就要念到最正确的版本啊，就找来找去，找到江卫龙居士的校正本，因为我怕那个版本念不对哦，功德会减少嘛。真的啊，那么我的智慧就不能增加嘛。后来念了金刚经，因为金刚经前面还有什么净口业真言、净身业真言、净意业真言，它后面还要安土地真言。那么念完了之后呢，念完了之后后面还要念个补缺真言，是不是？你们有没有念？有没有念啊？因为怕遗漏了，念错字了，功德就少了，是不是这个观念？好，这个观念就表示你们没有智慧。因为我问你，智慧怎么产生的？怎么样获得智慧？我们来问看看，怎么样获得智慧？念《金刚经》就会有智慧吗？我告诉你，后来我去福远读书，我在福远读了九年，教了九年书。我在福研17年，最后一年研究所的时候就开始教书。我在福研17年里面，我本来在家的时候一天念一卷金刚经，后来我听说这个心经里面也有太虚大师念大般若经开智慧，哦，印顺导师也念大般若经开智慧，我发愿念大般若经。我在福研念了大概2部600卷的大般若经，第三部没有念完，那么也有一些感应。但是念大般若经开智慧这个观念跟念金刚经有智慧这个观念其实是一样的，这个都是没有智慧的观念。那更早的时候啊，更早的时候不是星云大师不是沙弥出家吗？他有讲吗？沙弥出家，然后
他师父怕他还俗吗？给他点戒疤点得很深吗？那点到太深了，把脑子烧坏掉了吗？你们知道这件事吗？啊，不知道，知道不知道没关系，我再我讲一遍。然后烧坏掉了之后就变笨笨的吗？他师父就告诉他，你去求观音菩萨，他有一个就是求观音什么求智慧啊，有一个偈我也不，我现在也不忘记了，不会念了啊。西花菩提心啊，然后呢？莲花遍地生，然后弟子心朦胧，去礼拜观世音，哎，求智慧啊，拜智慧，好，是这样嘛？啊，你们都有在拜，怎么这么熟？我偷偷告诉你，我以前也有拜过。啊，只是我很久忘记了。啊，弟子心朦胧，礼拜观世音啊，反正就像这样了。可见大家很多人都一样有同样的经历啊。那么后来听说啊，他就忽然间有智慧了，我们就觉得哇，这个获得智慧的方式还蛮好用的，我们也有智慧啊啊！所以很早以前是拜这个，后来就觉得哎，拜金刚经，读金刚经，后来进一步读大般若经。可是有没有智慧？有智慧没智慧，从哪里看出来？从你有没有常常起烦恼？起了烦恼有没有很快消除，就知道你有智慧没智慧了吗？是不是？我们刚才讲智慧是什么？不起烦恼的能力嘛。那你的智慧不是能言善道，不是会讲一些佛法名相，而是遇到境界的时候，好的境界你起不起贪，不好的人恶因恶缘恶事来的时候，你起不起嗔。好，起了嗔心之后，你知不知道你现在起烦恼？知道了之后有没有能力解决它？看起来好像都没有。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啦，但是你们念这种求观音拜观音的念经的就能有智慧，告诉你不可能。我都是这样走过来的，我怎么不知道？有可能天天念一部金刚经，然后烦恼起来了，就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如露亦电，散就没有了。你看那个电视剧，那个魔鬼来了，摩诃般若波罗蜜，啊，鬼就不见了。有可能吗？不可能嘛。因为我是这样走过来的，我知道了。那你们求智慧求那么久，我看你们念的都很熟，可能可见你们求了很久，求了很久，我就看你们。我也求过了，但我没有求那么久，后来我就转诵金刚经，后来我转诵大般若经，甚至我为了要赶快有智慧，代表智慧的是哪一个菩萨？文殊菩萨。念文殊菩萨的咒，然后念虚空藏咒啊，我那个我都弄过了啦，弄来弄去，转来转去，你都不晓，这个表示你对佛法不清楚。那么好，那我们说智慧怎么来？什么是智慧？除了不起烦恼，那么我们说具体的智慧表现在什么方式？就是智慧有哪几种啊？怎么来的？啊，有没有人知道智慧怎么来的？智慧有，就好像业有身口意业一样，那智慧表现在哪些地方？啊，对，闻思修正。好，我们来看哦，什么智慧是怎么来的？那么能够超越生死，就是般若，度一切苦厄的智慧是什么？好，这个我们后面再来讲啊，这个是比较深一点的。但是我们先前面讲这个智慧怎么来的。智慧怎么来的？智慧是从闻思修。闻所成慧，闻所成这个智慧，思所成，修所成，
然后后面才有正所成会。正所成就契入了，就是我们现在今天要讲的般若波罗蜜，能够度一切苦厄的智慧，能够到彼岸的智慧，能够超越生死烦恼的智慧。好，这个是契入实相啊。但是在得到般若波罗蜜之前，你的智慧怎么来？闻思修。那闻是什么？闻是什么啊？听经、诵经其实都是闻。诵经，你之所以诵经，我们一般诵经是这样，以前我诵《金刚经》也是这样啊。我们在意的是我有没有虔诚，我有没有专注，我有没有一心诵这一部经啊。那如果有了，我诵完经之后自然就会有功德，是不是？所以后面又怕功德有缺失，怕哪一天怕念经的时候起妄想了，不好，念错字了，不好，所以后面加个补缺真言，把它补圆满了。那你只有闻，甚至你只知念过，念过就好像什么呢？释迦牟尼佛举一个譬喻，大部分的人念经啊，就好像拿一根那个铁的汤匙去舀那个汤，那个铁的汤匙啊，天天在试那个汤，酸甜苦辣，试了几十年的汤，他都不晓得那个汤的味道是什么。为什么？他不入味。如果你是一个木头的汤匙，他就知道。聪明的人诵经就好像舌头在尝那个味道，不聪明的人诵经就好像那个汤匙在尝那个汤的味道。过水呢，过水而已啊，根本就没有作用，也不知道它是酸甜苦辣辛甘，不知道。你诵了经之后，你都不晓得经在告诉你些什么，他在说什么道理。那我们想过吗？为什么要学佛？为什么要诵经？学佛要学些什么？诵经要了解什么？了解些什么？我诵完经之后，那么我得到了什么？你诵完经之后得到什么？平安、清净、欢喜。我告诉你，那个都是暂时的错觉，真的。为什么？烦恼来了，这些都没有用。你在佛堂诵经的时候不太会起烦恼，有烦恼也压下来，出了佛堂那就不一样了，境界来了。刚才的金刚波罗波罗蜜经到哪里去了？刚才的一切有无为啊，如梦幻泡影到哪里去了？没有。你还会记起来吗？你在佛堂念的都是佛陀讲的经，出了佛堂念的都是家家有本难念的经。我问你，这样念经有什么效？所以我们一必须要知道智慧怎么来。智慧不是求来的，福报都不是求来的。怎么来的？修来的。谁修？自己修。我们都希望不要自己修啊，钱捐给师父，师父诵经回向给我，我就有智慧。常常都有人带着小孩子，师父你这么聪明，帮我儿子加持加持。我如果这么厉害，这个手这么厉害，我天天摸我就成佛了，对不对？我天天摸我自己不就成佛了？啊，我天天加持还不多？每一个人
父母怎么爱子女，你也不可能说，哎呀，明天要考试，我看你读得这么辛苦，你赶快去睡觉，妈妈帮你读，回向给你，你考试就好了，有办法吗？不可能嘛，对不对？你也知道他要考，他要自己读才懂的嘛，他怎么可能我读了懂了回向给你你就懂？好，那我诵经给你，你会有智慧啊？回向给你，你会有智慧吗？我回向给你会有福报吗？没有吗？可是我们的观念都是这样的，我们你求师父那是一求，求菩萨那是二求，求佛那是三求。菩萨、师父功德没那么大，观音菩萨有智慧吧？有智慧，我拜观音菩萨，我念观音菩萨，求观音菩萨给我智慧，弟子心朦胧，礼拜观世音。你也知道你心朦胧，但是智慧不是求来的，怎么来的？闻思修。每一本经典，好，我们现在啊，在讲到这个智慧，修多罗次第所显。修多罗就是经，我们是一次讲三个小时吗？还是讲一个小时休息，还是怎么样？一个半小时休息一次啊？休息十分钟吗？好好。修多罗次第所显，这个是做什么用的？啊，这个是指这个用的吗？哦，那个修多罗次第所显，他是在讲什么？每一部经一定都包含他的修行次第。所以《般若经》叫做次第行、次第修、次第道、次第正。每一部经，不管是普门品，不管是地藏经，不管是药师经，不管是金刚经，都有它的修行次第。你有没有读出它的修行次第？就是如果有一个人跟你报路，报了很久，你回来只知道念那个人的名字，然后车就自动开到目的地，有可能吗？不可能吗？所以你一定要了解，就是说你读了经，就好像我们没有什么要学佛，我们要学些什么。我们刚才不是讲吗，学佛第一个要问的就是为什么要学佛，第二个就是那学佛都学些什么。那你诵经的时候，你在意的就是我念的大不大声，念大声见大佛嘛，对不对？啊，经念大声就得大智慧嘛。那我为了要得大智慧，我念那个最大的《大般若经》六百卷，啊，不是这样，绝对不是这样。你顶多只停留在闻，甚至你的闻都不深入，都没有成，你怎么可能有智慧？烦恼来了，你连你起烦恼都不知道。佛法说有贪之有贪，你有贪你都不知道，有嗔之有嗔，有嗔你都不知道。那么知道了，你也不知道怎么扶嗔，就好像你不知道你生的是什么病，你怎么可能医得好？你知道你生的是什么病啊，你找不到药一样医不好，找到药了你没有按时服药，人家早上要吃白的，晚上要吃青的，你早上吃青的，晚上吃白的，那也不好。人家是一天吃一次，你为了怕麻烦，一天吃三次，那也不会好。
一样的道理，他有修行，有他的次第，你必须按照次第。这个次第就是什么？八正道。八正道第一个是什么？正见、正思维。你连正见、正思维都没有，佛教徒基本上很多都是集体不思维，集体不知道。世间人是习惯这样的。今天如果有人跟你讲，在五月五号吃三个粽子，听说今年运气会增加好，你一定会说，你也信这个，但是回去就真的自己吃三个粽子了，信不信？为了表示你的智慧，你会说，哼，这个你也信，但是也说不定真的呢，你回去就吃三个粽子了啦，不要骗我啦，一定是这样子的啦。因为这表示什么？一般人集体不思维。所以佛法，你看我们的习惯是这样的，你必须要理解学佛学些什么，怎么学，那么我又学了什么，诵经你明白了什么。诵经主要在明白道理。我常常说啊，书胜在理，不在文字，功德从心不从声音。我们会觉得啊，我们声音念得正确，每一个字都念过，没有漏掉，那么我们很专心，那这样就有功德了。书胜在理，但那个道理不在文字。这个就讲到般若有三种般若啊，功德从心，不从声音。诵经最重要的是要明理，明白道理。这个理里面有他的修行次第。那么明白道理之后做什么用？要净化啊，那么调制我们的烦恼，就是身心。你诵经每一部经，我们刚才讲每一部经修多罗次第所选，每一部经它都包含哪几个部分啊？第一个它一定告诉你，它有它的宗旨，诵经的原理，就是说这个修行的原理，然后修行的方法。那修行的方法里面有修行的次第，然后最后会讲修行的功德。那我们都不看前面的，我们只看到念这部经有什么功德。我讲让举一个例子嘛，念大悲咒就好。你知道大悲咒出自哪一本经吗？大悲咒出自哪一本经吗？千手千眼啊，大悲心陀罗尼经啊。千手千眼圆满无碍大悲心陀罗尼经，我们简称大悲心陀罗尼经。好，大部分人念大悲咒都是看中他大悲咒，第一个很有感应，对不对？第二个功德很大，感应比较快，功德比较大，所以很多人念。那么甚至佛教界举办不管什么法会，要施食啦，要洒净啦，基本上都会先念一遍大悲咒啊。那做什么用？洒净，那么怎么样？名扬两利。怎么利？名的利在哪里？养的利又在哪里？名就是死去的人嘛，
鬼道的众生嘛。那羊呢？活人，死人、活人都得利益。好，那得了什么利益？你念完大悲咒之后，你看见活着的人得什么利益，死着的人看不见啊，你认为他得了什么利益？我先问一个就好了，你们什么时候会念大悲咒？什么时候你会念大悲咒？啊？除了早晚课之外，你有什么需求？那个是功课，你一定要念的了，啊，那个不算。除了早晚课之外，你什么时候你会念大悲咒？你什么时候会念大悲咒？你最近因为什么事情，发生什么事情，或想要解决什么事情，你会念大悲咒？你害怕的时候会不会念？会嘛？害怕的时候会念嘛？对不对？晚上睡不着，或是有鬼压床的时候会不会念？会念嘛？是不是？啊，你为什么觉得念大悲咒有效？因为经典讲的嘛，而且大家都说有效嘛。我现在不是说大悲咒没有效哦，啊，我是说我们要探讨它的道理原因。我们刚才讲嘛，智慧就是你明白如是因如是果，佛法两个字因果，四谛就是因果，苦集灭道，苦就是结果，集就是苦因，灭就是离苦的，灭这个苦的，这个是圣果，道就是因，就可以灭苦的因，灭苦的这个苦灭掉之后的果是灭，那么苦灭就是灭嘛，道呢，灭苦之道就是因，不受苦的原因。好，四谛无非就是讲因果，缘起，有因有缘世间起，世间会苦。有因有缘世间灭，简单讲，有因有缘你会受痛苦，有因有缘你不会受痛苦。你以前我什么时候念大悲咒？害怕的时候，一个人走，旁边都没人的时候，南无阿弥陀佛，耶耶南无阿弥耶婆罗揭谛，是婆罗。为什么？我念的时候，鬼都会退散。甚至有一次啊，因为有一些人，他会有那种附身的，啊，就是有那一种那种卡的音，卡到音啊，他会来找我们。那我们的方式，我们解决的方式，基本上，第一个，我们念大悲咒，那么他，然后给他喝嘛，就像基督教喝圣水一样嘛，啊，退散啊，这恶鬼退散啊，那类似像这样。那你知道什么叫大悲咒吗？什么叫大悲咒？对啊，你很有大悲心啊。那你念这个大悲咒的时候，你的心在意的是什么？有没有用咒把这个鬼打退？有没有？那我问你，这个叫做大悲心吗？这个是什么心？这个是什么心？你说不是啊，可是我希望这个人好啊。那个人是众生，那个鬼不是众生哦。这个是杂染心。你喜欢的人，你希望他好；你不喜欢的人，你就希望他不好。你用大悲咒来保护你喜欢的人，打击你不喜欢的人，跟你不相关的人，是不是这样？是不是这样？你的大悲咒不是大悲咒。那什么是大悲咒？你如果去看那个《千手大悲心陀罗尼经》，其实他也告诉你方法。念咒不过是一种方式，但是最重要的是那个存心。所以我们讲行为，刚才我们有讲，你错误的观念，我们刚才有讲，业分身口意，身口意，但是一切业一切法意为主导，它是主导，善跟恶由意决定，就是心，
心决定你这个身口的业是善业还是恶业。佛教史上有两个出佛升学的人，第一个我们知道谁，提婆达多出佛升学，结果呢，结果他怎么样，下地狱吗？是不是？好，另外一个呢，有没有人知道另外一个出佛升学的是谁啊？奇婆。奇婆是谁知道吗？佛的医生，不是佛的医生啊，佛教界专门在帮比丘啊，帮佛看病的医生啊。佛有一次被那个木头的穴插到这个脚流血了，那个木头的穴在里面，奇婆要用刀把佛的这个脚划开，把那个木头拿出来，把那个刺拿出来。有没有出佛升学？有，他也出佛升学啊，他怎么不下地狱？他去哪里？他去倒立天，他上升天了，一样都出佛升学啊。可是为什么提婆达多下地狱，奇婆却升了天堂？恶心出佛升学，善心出佛升学，一样出佛升学，一个上天堂，一个下地狱。再讲佛成佛是因为受到谁的供养？牧羊女嘛，苏迦帝嘛，是不是？因为佛吃了他那一碗粥之后，有力气走到菩提树下打坐成佛了，他这个供养让佛陀成佛。那佛涅槃又是因为谁的供养？谁的供养？纯陀嘛，就是他吃了纯陀的那一碗旃檀木耳粥之后，拉肚子拉得很厉害，那个是最后一餐，后面好多天都没吃了，没办法再吃了啊！因为这样佛入涅槃，当然佛已经本来就宣布要入涅槃了，但是因为这样让佛就是受到非常大的痛苦，而且就是入涅槃，大家都责怪他。但是佛陀讲，牧羊女的供养跟纯陀的供养功德一样，为什么？因为他们都是善心，虽然结果不一样，但是都是善心。提婆达多的出佛身血跟奇婆的出佛身血看起来都一样，但是心不一样，一个上天堂，一个下地狱。好，所以佛法讲心为一切法主导，重点在这个心。一样打人，一样骂人，但是因为你的心不一样，所以你的业不一样，因为你的业不一样，所以你的苦乐不一样。好，所以这个心是主要的决定。好，那你用什么，那我们从这个地方就来探讨，你用什么心来念经，你用什么心来念咒，你用什么心来念佛，你用什么心来布施，你用什么心来拜忏。你说我都是好心啊，你的好心是杂染心，就是你虽然是好心，可是是为谁好？自己好嘛。所以你只考虑到我有没有好，我喜欢的人有没有因为我变好，其他的人好不好不关我的事。我问你，你这种心叫好心，那其他人那还有什么心是不好的心呢？每一个人都有为自己好的心。大悲心陀罗尼经，他告诉你怎么念大悲咒。
我们念大悲咒的时候，你真的就是为别人好的心吗？你真的是大悲心吗？什么叫大悲？大悲到底是大在哪里？大悲大在哪里？大在哪里？大在哪里？啊？哪有呢？大在没有拣择，不管是谁，我都希望他好。《金刚经》的说法就是什么？若卵生，若胎生，若湿生，若化生，若有色，若无色，若有想，若无想，若非有想，非无想，我皆令入无余涅槃而灭度之。意思是什么？意思是，不管是谁，我都希望他因为我变好，而且就近的好，不会再不好。如果我们用现在的话来说，不管他是男的，若男生，若胎生，若湿生，若化生，若有色，若无色，若有想，若无想，若非有想，非无想，这个是印度人对众生的分类。我们现在的分类就是，不管是男的，不管是女的，不管是年轻的，不管是年纪大的，不管是跟我有关系的，不管是跟我没关系的，不管是民进党，不管是共产党，不管是国民党，我都希望他好。大在于你没有拣择，你没有私心，这个才叫做大。观音菩萨为什么叫做大悲？他叫做千处祈求，千处应。他要帮助你，他要不要先看身份证？你跟我有没有关系？你是哪一个政党？不是，你只要需要，他能够帮助你，他就去帮助你。叫做普门示现。那但是我们的心跟观音菩萨的心不一样，你的心不是大悲心，但是不是大悲心来念大悲咒，会不会感应？不会。你说可是很有感应呢？我告诉你，所有的宗教都有感应这一块。你感应的不是观音菩萨，所有的宗教都有感应这一块。你就是拜妈祖也会有感应，但是我们说过，真正的感应不是你见佛，不是你见菩萨，真正的感应是与法相应。你了解他的心行，你的心等同他的心，你所做的就是观音菩萨平常在做的。这个观念很重要，我们都没有。我们平常中国佛教有很多法门，尤其是大乘观音法门、地藏法门、药师法门、净土法门、弥勒法门，非常多的法门。那我们都误解了这些法门，就好像我们讲般若法门，般若法门好像天天诵般若经就是了。观音法门呢，拜观音菩萨，念观音菩萨的名号，诵普门品，念大悲咒，我就是修观音法门的人。我告诉你，不是。观音法门一定要有观音菩萨的心跟行为。什么是修观音法门的人？你天天，刚才我们讲诵经，一定有它的修行次第、修行方法、
修行宗旨，修行功德，有他的修行宗旨，有他的修行方法，有他的修行次第，有他的修行功德。我们只在意修行，这样念有什么功德？可是这些功德怎么来的？一定是从修行来的。你的修行是什么？你的修行就是念经，就是修行，念完了就是修行圆满。不是，你有病去看医生，看完医生病就好了吗？病不会好吗？你要怎么样？要吃药吗？医生告诉你有哪些禁忌，你这个病不能吃蒜头，不能吃花生，不能吃酱油，你要多做运动，要多休息。他告诉你要做的你要做，他告诉你不要做的你不能做，然后你按照方法按照次第，你的病就会好。那你说，那我没有病，我要让身体更强壮，做训练，你听从营养师的建议，我要更健康啊！你要，我现在没有什么比较大的问题，但是我要更有智慧，更有福报，我要怎么修？一样听从营养师的建议啊！你要多吃什么多吃什么啊，你如果打棒球的要让手更有力量，你要怎么训练？你踢足球的让脚更有力量，你要怎么训练？你要修大悲法门，你要修大愿法门，你要修大恨法门，你要修大智法门，要修大慈法门，没关系，都可以，但是你要怎么训练？它有方法。你不是诵完经就没事了，功德就有了，不是，不是念观音菩萨的名号，不是，那是什么？你要，他有告诉你要怎么修。那有没有人读普门品的啊？金刚经刚才有人读了。那金刚经怎么修？你想过我经念完他告诉我怎么修？你一定要知道，不管你诵什么经哦，无量寿经也是哦，很多人现在都是净土法门要念佛往生的，可是我告诉你，那么多人在念无量寿经，那么多人念佛要往生，都不晓得无量寿经已经跟你讲清楚了。往生必须要具备四个条件。我看来看去，听来听去，没有了，没有什么人知道，就只知道念佛，专心念佛，一心念佛，然后回向发愿，然后就等待阿弥陀佛来接。不是，先下课。